Music 抢先听，最正点的音乐就在这。我记得我上次就是看到你的时候，身上都是酒味，因为在宿醉，然后我刚刚就是想说，不知道今天他来会不会有宿醉还是什么的，没有而且有香味，你是有喷香水哈？我有止汗剂。我是苏敏恩，苏敏。Hello 啊！你的名字好多，有约翰、苏敏，然后又是苏米恩。对啊，然后又是宿命，到底是什么？好多，就是可以有切换很多种频道，有没有？3段式。那所以大家叫你舒米恩的时候，你会回头看一下。那如果叫你约翰舒敏的时候，你会看他2下。那如果叫舒敏，我就尖叫给他看。好吧，那你想要有不同的跟他打招呼的方式，可以随便你怎么叫。对。那刚刚我在上1个小时啊，跟大家讲说喜酪呢，其实就是阿美族的功夫菜。对，那其实那个署命今天也会来，是因为你快要发新专辑，对不对？对。你的新专辑就叫做阿米斯。对，就是阿美族。对，那我真的觉得阿美族的很多的不一定是阿美族，很多不一样的原住民，他们都有很厉害的功夫菜。对啊，一定有啊。然后我刚刚讲的喜酪，你要来跟大家讲解一下。它就是一种腌制的肉或者是鱼。什么是肉？切个肉的肉。是肉。肉，好难哦。好啦。它就是我们以前为了没有冰箱嘛，为了要保存肉，然后它就用腌制。但是厉害的地方就不是只有盐巴，还有神秘的配料。还有什么？我告诉你一点点就好了。还有什么？有小米。你知道小米它可以让那个肉啊的那个纤维化，会过程中会留下那个米的味道。天哪，我好饿哦。对啊，就不用去腥，人家都习惯用大蒜、生姜什么的去腥，有没有？用米酒去腥啊？没有，不用，用小米也很厉害。好吧，如果你是很喜欢吃那种生食的朋友的话，你下次有遇到阿美族的朋友、阿密斯的朋友，可以跟他们说，我想要吃看什么叫做喜酪。今天非常开心，宿命，你要尖叫，宿命！耶，我就是可以来我们节目里面。现在听到这首歌，我常常放，就是《美少女》。美少女。那你专辑是6月30号的时候就要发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可以听新歌吗？有啊，今天不就是为了这个吗？对啊，你今天就是为了这个来。好，你为什么不会说你要来看我的？我看到啦。好啦，那我们就是现在要首播你的歌喽。FM 首播。偷喝水。对啊。自己介绍你的歌。好，这首歌叫《别在都兰的土地上轻易的说着你爱我》。所以只要离开都兰就可以轻易的说我爱你吗？我觉得不是这样的意思。就是大家都很喜欢都兰，这几年好像大家都特别喜欢。还有都兰国中什么的包包。都兰国小。对。对啊。然后，当然我觉得有的喜欢是，破坏式的，很厉害的那种。但我觉得其实都兰它不用任何装饰修饰，它就很美了。所以都兰是一个很漂亮、很干净的一块土地。然后舒米恩他现在来介绍给我们这个首播的歌曲，也一样很有那种很简单，然后很干净、很透的感觉的一首歌，对不对？没错。好，我们来听听这首歌。别在都兰的土地上轻易地说着你爱我，这份感情太过朦胧，我还不能够承受。别在海洋的土地上轻易地说你爱上我，在破坏来临之前先别说出口。
过，所以我说，歌声从来没有停过，快乐许多。不知以后有谁带来问候，人老太多呼啸而过，由我来保守。别在独揽的土地上轻易地说着你爱我，这份感情太过朦胧，我还不能够承受。别在海洋的土地上轻易地说你爱上我，在破坏来临之前先别说出口。别在独揽的土地上轻易地说着你爱我，这份感情太过朦胧，我还不能够承受。别在海洋的土地上轻易地说你爱上我，在破坏来临之前先别说出口，在破坏来临之前先别说出口。我觉得好好听。也太好听了吧，好温柔哦！而且我觉得听你唱国语，你刚刚讲感情，不要这样。我不是笑你，我觉得很，因为你之前都是唱母语嘛，对，然后这一次是终于尝试唱第一首中文，对中文，我觉得很，就是我刚讲的那种很透的感觉。而且我觉得他这首歌，因为他是在讲说你是要保护你家乡的土地，然后用一种很温柔可是又很坚定的口气，不想要别人进来破坏。对啊，所以你是不想要大家都去都兰观光吗？不会，我欢迎大家来，然后大家我觉得越多人认识越好，因为大家会对我们的文化更多了解，然后当然在认识的过程中，有些人可能就会觉得海滩很漂亮啊，所以要盖什么大型的建筑物啊什么的，我觉得那个就很恐怖了。我觉得那个就是对于，因为你长期都住在那个地方，然后好像真的就是为什么就是原本好好的，然后要改变那种被改变的感觉，你不喜欢？不喜欢，觉得自然生态很棒啊！这边又有人文气息，大家都很喜欢那边。我们老人家又很包容的，就是很热情，一直欢迎外面的人一直进来，哪怕你不会讲阿美族的话，因为老人家不会讲中文嘛。对啊，如果你听不懂老人家讲什么，你就当做出国也很好啊。坐火车、坐公车可以到另外一个国家，另外一种文化的氛围。我想都兰的那个土地就是真的很漂亮，然后住在都兰这块土地上面的人也很，你刚刚说的人文气息，我觉得像你就是一个好像诗人一样，你住在那边，然后你把你的感受写下来，然后你看你就说别在都兰土地上轻易说着你爱我，哇塞，太长了，所以你只要看那个歌那个名字很长，刚刚用尺量超过3公分的就是用尺量超过3公分就是你的歌，就是我的歌。那你专辑里面就是你6月30号的时候即将会发行这个最新的专辑《阿米斯》，那里面还有其他中文歌吗？没有了。为什么没了？就先练习一首啊。你确定只要练习一首吗？先练习啦。我觉得还蛮可以骗到。你都冷吗？可以。就代表我来台湾20几年，中文还不错了。那你要不要？其实你就是在
现在6月30号要发专辑，那其实之前那一阵子你都在忙什么？其实前面都在校园演讲。演讲？对啊，我觉得这好妙啦。讲什么？就讲，老师都叫我讲我自己的一些过程，就是我其实以前在做一些文化活动、文化工作的，然后后来跑去当歌手，大家都很傻眼了，然后又有一阵子跑去演戏，大家更傻眼。那你会一边演讲然后一边演戏，在一边演唱会吗？会不会？你有带吉他上去吗？没有啦，不会啦，那他角色会错乱吧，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。但是我觉得分享是一种很快乐的事情，就是我在音乐创作啊，然后讲一讲，当然会讲到我自己的生活。我的生活有一部分的就来自我的家乡，就很容易就这样讲，就讲到都兰去了。所以我觉得这样很好，因为你的新专辑就是在讲你自己家乡的故事，就是在讲你生命的这个过程跟感受。然后我刚刚看了一下，你6月17号是不是有一个不用钱的新歌抢听会？不用钱，听到不用钱，大家应该说好，不用钱，我要去。对啊，它是一个给人家瘙痒用的，就是抢听会一定会唱歌嘛。所以你只会唱半首吗？对啊。别再独揽的好听，然后下一首歌再唱一半，这样会不会很坏啊？别再独揽的。谢谢。没有啦，没有那么狠的啦。所以什么是抢听会？只会唱，就是匹帮用的啊，瘙痒。用是怎样？2分钟哦，1分钟？没有，还是有唱完整的一个40分钟的演唱这样。40分钟，那要怎么拿票啊？就是只要购买那个演唱会的门票，就可以先进去听一下。你演唱会门票是？就是7月5号到7月7号在台北的沃公馆店。然后就有一个新专辑演唱会哦。你现在如果我现在去买门票的话，我就可以直接去新歌抢听会。对啊，你先听听看你有没有买错票。而且我刚看到你有署命的官网哎。有啊。好酷哦！一定要啦，练习你都有了。我哪有？有娃娃 WAWA。哪有？那个是我的脸书好不好？而且你都不用穿衣服的哎，你的那个专辑封面还有。那是皮衣。他没有穿衣服，他说我穿的是皮衣。皮衣啊，好好哦。对，原住民都穿皮衣的，不懂啊。而且你的那个项链，我刚刚说哇，这个好像巧克力豆，他就说不是，这是他妈妈亲手帮他弄的项链，很fashion哎。对啊，没有啦，是我妈妈自己想象中的fashion，可是她的构图一开始都很原住民啊。那你有跟你妈妈说你是新妈这样？妈妈，她知道吗？她只知道。她说拜托我的儿子现在是明星。没有，她只知道她有帮她儿子做项链啊，就这样而已。然后还上专辑的封面照，她还没有看到吧？因为我不知道她看到没有。好，那隋唐跟妈妈你要选哪一个？因为我听那个署命他现在有找隋唐妈妈拍 MV， 然后他非常喜欢隋唐，很开心，然后带隋唐去找我妈妈。真的还假的？我妈妈有来啊。所以呢？妈妈有看到隋唐啊。怎么样？那我先妈，你觉得隋唐怎么样？我打电话问他，台东连线，现在连线。我那天来不及问呐，那么紧张的一天。所以你很紧张是不是？对啊。那你现在有紧张吗？现在啊，很想要跑步哎。好，走开。没有啦。没有啦。你自己讲，我不要讲。没有。好，我们今天谢谢你来。没有啦。不要这样啦。为什么想要跑步？消耗一下冲动啊。好吧。就觉得很酷吧，因为通常逻辑上面啊，大家就觉得不要一定找一些原住民歌手一起来搭配，感觉比较符合这样的气息。但是我是从我的听众群发现，我有90%以上都非原住民其中3成又都是外国人。我在想说，我唱阿美族语，大家已经听不懂了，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就是大家还是很喜欢。然后也是因为这样子，我就试着把我的音乐放给隋唐听，他听他就说他想要拍。真的？我就傻眼了。你傻眼多久？我没有傻眼很久，我忘记了1个世纪吧。好难笑，好难笑啊！对不起啦，对不起。你看吧，我现在讲到隋唐2个字，他就可以这样自己一个人这样讲这么久，你就知道他心里有多么的喜欢隋唐。不用这样讲。那你下次写一首歌叫隋唐好啦。是要写隋唐，就是他写很隋唐，我爱你这样。那也太那个了吧？写糖水好了，糖水加川音。
好啊，夏天快要到了。好啦，来讲你自己的专辑啦，里面有11首歌哎。11首。那除了有1首中文歌，其他都是母语吗？还有1首日文歌。为什么有日文？就这几年有去日本发展。你有去日本发展？要去演讲吗？去日本当然不能讲，唱歌啦。哦。去那边，然后再就。日文歌是跟一个日本作家叫青木有香 Aoki Yoga， 跟他一起合作的，好酷哦！好，我们非常谢谢署命今天来。那他6月30号就要发新专辑，6月17号来抢听会对，新歌抢听会在河岸留言，西门河岸留言。我刚刚看到了他的那个专辑里面还有限量附赠写真明信片的笔记本，没错，都是皮衣吗？有皮衣也有穿衣服皮裤，没有啦，你没有穿裤子哦？没有啦，天哪，好 man 哦！我要去买，我要买专辑。不是，当你在下这个梗，我没有在讲这个。好啦，谢谢苏命，谢谢娃娃，拜拜，拜拜。